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樱桃跟塔罗占卜频道。如果你喜欢我的塔罗占卜啊，请记得一定要订阅、点赞，还有分享给你的朋友们哦。这一次的占卜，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在近期你将会遇到什么样的全面突破、破茧而出呢？好，那这一次的占卜啊，也是3个选项。那现在就让我们一张一张的来。这边是我们的选项1，选项2，选项3。好，那这边呢，就是这一次的3个选项。那大家按照自己的第一直觉选择好之后，我们的占卜就要开始咯。我的客制化塔罗占卜还有塔罗占卜结合个人咨商，现在已经全面开放预约了。另外还有关于这一支频道的会员内容，我把所有的资讯全部都放在资讯栏里面。那如果大家有感兴趣的话，请一定要去看看哦。好，那现在就让我们一起来看选择到第1组的朋友。选择到第1组的你啊，这一张牌卡会告诉我的是，首先你目前来讲是有一点在自我疗愈的一个状态。有可能你之前做的太多，付出的太多，然后整个人有一种要怎么样子来形容？我觉得你已经是超出负荷的感觉。这张牌卡在这一边是一张很奇妙的一张牌卡，因为我们这一次的主题是破茧而出，但是这一张牌卡它会告诉你的讯息是什么？你所有的事情要回收回来，要放回自己的身上，要学会自我疗愈，要学会照顾好自己的健康的部分，无论说是心理方面的健康还是身体上面的健康，都会是你最近的一个关注点。而这张牌卡在这一边出现，它会通过这个方式来告诉你，如果说你想要有所突破的话，如果说你现在特别是在讲说，如果你现在是进入到某一个时期，你不知道该怎么办，你不知道要如何的突破，如何的挣脱，要如何的改变你目前的状况的话，那么你要 focus 的不是在这一个问题上，不是在这一个事件上，你要 focus 的是在你自己本身的身体上面，本身的状态上面。这是这一张牌卡所带给我们的一个很明确的讯息，也就是在说，如果你现在有问题是想要解决，但是你一下子找不到任何的解决方法和方式的话，你就不要一直去想要找到这个解决的方法和方式，反而是把时间或者是把精力放在自己的身上，重新的调整自己的状态，重新的疗愈自己的状态，疗愈自己的内心的状态，又包括说你身体方面可能会有一些酸痛的地方，或者是有一些让你觉得不太舒适的地方，对他们进行调整，反而是可以帮助你找到解决方案的，反而是可以帮助你更加的清晰的看懂你想要去解决的这一个问题，想要解决的这个状态，反而是通过 focus 在自己身上的这个步骤而解决你外部的问题。这个就是这张牌卡所带给我们的一个很明确的讯息。好，那我们现在就来抽取更多的牌卡来看一下你看这一张，这张牌卡在这一边，整体上面就会让我觉得有很多的事情你是想要去做处理的，然后有很多的事情呢，其实你的心里面是有很清晰的一个目标，很清晰的一个想法的。这张牌卡在这一边其实会告诉我你的目的性真的是还蛮强的，对于很多事情的一些规划和想法。而同时间呢，我们也能看到的是，你会觉得你目前是孤身一个人，是不是有这种感觉？就是你想要去做的这个事情
你找不到帮手，甚至我觉得你有可能也不是真的想要去找帮手，你想要找到一个跟你一起商量一下的人，或者是说跟你一起来，就是给你提供一些建议或者是看法的人。但是呢，这个人你都没有办法找到，就是你身边没有。为什么你身边没有呢？因为你在一个不属于你自己本身的地方。我们这一张牌卡结合到你所抽到的牌卡，我觉得它就是通过这个方式来告诉你，你现在很适合要去做的就是去旅行。因为像我们前面所提到的，你要把关注力重新的拉回到你的身上，而且这张牌卡在这边出现，我想要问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你是不是已经很长时间都没有出去旅游了？你是不是很长时间没有来一次，就是你自己一个人的心灵疗愈的旅程？我们看到这一边的话我会想要告诉你，你的解决方案，又或者是说你的决定，你的一系列的想法，都会在旅游中一一的实现。因为我们这边所说的这一个旅行它并不是在讲说真的就是东西打包出去玩，我觉得它更加会像是一个探索的过程，重新整理的过程，重新了解自我的过程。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一个还蛮明确的讯息。我会觉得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你其实是不是也会有一个很明确的感觉？你会觉得你现在所处的一个环境你无论多少努力，你无论付出多少，你无论多么的尽心尽力，没有办法改变，没有办法突破，没有办法升级，你就一直在原地在不断的打转。你不单单只是在原地不断的打转，而且你会就是你已经尝试了很长的一段时间，然后你做了各种各样的各方面的努力，你都会觉得没有办法。而且我觉得有个很大的重点，你会觉得所有的事情都是被卡得死死的，会没有办法动弹，而且你会觉得你自己本身的能量是很有限的，没有办法做出任何的决定。你不是不去做任何的决定，而是你会觉得你没有办法做出任何的决定。因为你在整个大环境中，你能感觉到的是你的想法，或者是说你的目标是很明确，像我们前面这边所提到的，你其实是很想要去冲的，你的野心也是很大的。但是呢，你身边会有很多的一些负面性的讯息，又或者是说负面性的言语，没有人跟你产生共情，然后也没有人能理解你的想法，没有人能理解你的人生的目标，也没有人知道你的目标是多么的宏伟，或者是你的能力是否可以达到你的目标。你就是很简单的会觉得你身边的人不太关心你接下来想要去做的事情，或者是你就是会觉得你接下去想要去做的事情和你身边的人没有太多的联系。如果我讲到这一边你都觉得是超级对应的话，我们现在要说的事情就是如果说你想要去突破，你想要从你现在的情境里面走出来，你想要真正的跟你自己产生连结的话，你必须从你目前的环境里面走出来，就是这一张牌卡，你必须要走出来，你只有走出来之后，你才会破茧而出。我看到这一边我会有一种很强烈的感觉，其实你自己心里面想要突破这个状态很久了，想要破茧而出很久了，你想要去改变你的现状很久了，你会有很沮丧的这种心情，是来自于首先你会开始慢慢的意识到一件事情，你没有办法改变你现在的环境，你唯一可以做的就是脱离你现在的环境。但是我能感觉到的是你内心的犹豫不决，你内心里面会有一些觉得没有办法割舍的一些事情，就是对于你现在所身处的这个环境，包括说你身边的它有点像是一种情感上面的拉扯，有可能是代表着你必须要离开你熟悉的人群、熟悉的环境，又或者是你必须要离开一个你之前下过承诺的一段关系。好，有可能会是这一系列的事情，它阻碍着你从这一个环境里面脱离出来，从这个环境里面挣脱出来。但是我觉得你已经到了一个临界点，就是你没有办法
你没有办法再遮住你的双眼啊，没有办法再掩盖着你的耳朵继续的活下去，你没有办法做得到。你必须要做出一些改变，必须要做出一些突破，因为你内心的想法会开始变得越来越强烈，这是这张牌卡所看到的。你的目标会变得越来越宏伟，变得越来越伟大。而且这所有的一切是因为你会想要做的是你想要去体现自己的价值，体现自己的能力，来体现自己是谁的这一件事情已经没有办法再遮掩下来。所以我这边也是直接的在讲说，选择到这组牌卡的朋友，你不需要任何的人的认可，你也不需要任何的人给予你的允许。如果说你想要改变你现在当下的这一个状态，想要有所突破的话，如果说你现在没有办法直接去到另外一个地方生活的话，至少开启一趟旅程，开启一趟旅游，因为这一个旅程和旅游对于你来讲真的是太重要了。你可以在这个过程之中体现你的价值，你可以在这个过程之中了解你的人生，了解你的人生的经验，从而它会帮助你产生一些新的想法，而且它会帮助你去做一些你没有办法做的决定。像我们前面所提到的，因为可能你要脱离现在的环境，对于你来讲是一件挑战性很大的事情，你需要有一个推动力，这是一个来自于外在的推动力，让你更加的看清楚、看明白，意识到你必须要脱离，你必须要离开。而这一次的旅行将会是一个决定性的因素。我们在这一边，这张牌卡这张牌卡在这边会让我看到的是你，其中有一个很大的原因，我们前面不是说要旅行呀、要突破呀、要挣脱、要改变啊，我觉得有一个很大的原因是你当下的生活的状态，或者是说你当下的情境已经没有办法再满足你的需求，或者是说满足到你的野心。而且你有没有一种很强烈的感觉，就是在近期你会开始觉得想要做出一些突破，想要做出一些改变，这个是超级超级奇妙的，甚至可能连你自己都会觉得有一点不可思议。因为我会感觉到的是，你在这一个状态里面已经有一段时间了。我们先不说你是否开心，是否快乐但是呢，我们能感觉到的是说，你本身是一个觉得这种状态是很安逸的，是很舒适的，没有办法，就是没有必要，不是那种必须要做出改变的一个状态。但是你有没有感觉到的是，在近期，特别是你看到这支占卜的当下，你会很想要做出一些变化，你很想要做出一些改变，甚至你会觉得现在的整个生活状态有点太无聊，让你有一点窒息的感觉，你自己可能都没有办法意识到，就是你自己可能都不知道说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感觉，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感受因为你觉得之前就是想要追求的就是这种生活形态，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生活状态。之前你会觉得说哇，生活如果是简简单单、平平稳稳的话，当然是最好的，不要有那么多的改动，不要有那么多的变动。但你最近这个想法开始出现了很强烈的改变，你想要去冒险，你想要去做一些有挑战性的事情，你会想要找回一种心跳的感觉。我觉得这种状态也是很符合到你所抽取的这张牌卡。为什么会这么讲这种感觉会有点像是你之前的这种生活方式吧，或者是说你之前的生活状态，不是说不好，而是它有可能就是有些事情让你觉得自己有点像是枯竭，有点像是进入到一种枯萎的感觉，你会急需有一些改变，你会急需有一些变化，而且你会有一种好像听到召唤的感觉。当然我们上面所说的所有的一切都是需要你安静下来、沉淀下来、稳定下来了之后，才可以听得到的一些指引，才能听得到你内心跟你的一个对话。这个部分真的是超级超级的重要，因为我们会看到的一个情形是，你想要突破、想要改变，你可能在当下并没有意识到，你只是感觉到你的内心里面会有很多的挣扎，
会有很多的纠结，你会感觉到的是那一种，我好像做任何的事情都提不起兴趣，我好像做任何的事情都会觉得有一点不满意，总是会觉得说你也不知道问题到底是出在哪里，这种感觉会有点像是你之前觉得最好吃的东西，好，现在吃起来都觉得像是嚼蜡一样，都没有那一种兴奋感，都没有那种让你觉得很满足的感觉，你也不知道问题出在哪里，这个明明是你最喜欢吃的东西，然后明明是你最喜欢做的事情，最感兴趣的事情，但是现在不知道为什么你看到他们都会觉得有一些无聊的感觉，所以你要重新的开始想自己的人生，重新的开始规划自己的人生，我是否应该做出一些突破呢？我是否应该改变一下我现在的现状呢？但是我应该从哪里开始呢？我到底追求的又是什么呢？我觉得会出现像这样子的一个状态，所以这个部分才是我们前面在谈论到的一开始所说的一个很重要的主题，先把你的关注力拉回到你自己的身上，先尝试的跟自己来一次对话，先让自己沉淀下来，稳定下来。你如果没有沉淀下来，稳定下来的话，你要如何的开启这样的一个对话呢？这张牌卡在这一边会让我看到的是，你有点像走到一个人生的节点，或者是一个人生的转折点，你之前想要的未来，你之前想要过的生活，不是你现在想要过的生活。这一个它是一个超级奇妙的一个体验。同时间，你的这种转换，就是你内心的这样的一系列的想法，它也迫使着你去跟你身边的人道别。我觉得这个是一个还蛮辛苦的过程，还蛮痛苦的一个过程，因为从你自己本身的角度上面来讲，你会想要有一些新的体验，新的一些人生的经验。你的想法很奇妙的是，可能在之前你会觉得这个就是你的人生的目标，你现在所生活的状态，现在的生活的形态，这个就是你目前的生活的目标，还有生活所向往的样子。但是你走到今天你会开始出现一些很不一样的想法。这张牌卡在这边，我会特别的是想要告诉你，你可能会想要去学一些新的技能，你可能会想要去做一些新的尝试，而且这一些新的尝试、新的技能和你现在的生活的方式，或者是说你现在生活的一些节奏，其实是会有一些格格不入的，所以你的内心里面才会出现一些挣扎，才会出现一些纠结，才会出现一些拉扯的状态。但是你已经没有办法忽略，没有办法无视你内心的渴求和渴望。而且这张牌卡在这一边我真的会想要告诉你，你所向往的，你现在的对于生活的想象，你对于生活的想要有的未来的样子，并不在你的本地，并不在你现在生活的地方。所以我觉得看到这一边的话，它其实也会告诉你的是，接下来你可以感觉到的是，你所追求的是来自于你内心的渴望，来自于你的内心的野心，然后你将会做出一些你从来不会做的决定，而且这样的一些决定，这样的一些想法，它甚至没有出现在你的脑海里面，你会是完全全新的体验。而对于你自己本身来讲，最重要的就是拥抱它。当这一个新的体验从你的脑海里面闪过的时候，比方说你有一些事情想要去做尝试，也有一种感觉会有点像是你现在可能从网络上面或者是从新闻上面看到了一个新的国家，是你之前可能没有听到的国家，甚至没有在你的脑海中想过的一些国家，然后突然你开始发现说，那个国家好像这有一些 event， 就是有一些聚会之类的，或者是有一些新的事件发生，你想要过去看看，就哪怕是这样子的一瞬间的念头，这一个就会成为你的一个突破点，它必定会是一个你从来没有经历过的事情，从来没有想过的事情。而且最奇妙的是你看到这些新闻或者是看到这些画面的时候，换成是之前的你看完就算了，看完这件事情就过了，你不会有这么多的想法。但是现在你会开始想要去收拾你的行李，想要去订机票，想要去看酒店，你想要真正的开始实施起来，这个也会是你的人生的下一个突破口，或者是说突破点。这一个
而且我们会觉得说这个行为这个想法，它不一定会跟你直接想要去做的那个事情有直接性的连接，反而它会有点像是通过这一个事件，它给你了新的感悟、新的想法，从而导致了你想要去做的那件事情有了一些新的开始，或者是新的观点。好，这个是我们盘面上面所看到的，我觉得很有趣，真的是很有趣。而且你不要给自己太多的局限。讲到这一边我觉得还是回到我们前面所说的，你会需要把所有的关注力拉回来，拉回到你自己的身上，拉回到你自己的本身。只有这个样子，你才会是一个打开的状态，才会是从内在开放的状态，你才会有机会允许一些新的资讯进来，也允许你可以直视自己的内心。我们抽到的牌卡，我觉得你现在真的是焦虑了情绪上面是不是有这种感觉？而且有一点不知道该怎么办啊！我看到这一边，我们牌卡他会告诉我的是，你其实对自己的能力是还蛮怀疑的，是吧？是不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感觉？因为我们看到这边的话，它会让我有一个还蛮明确的想法，我会认为就是你觉得你自己不够好，你会觉得自己做不到，就是你的内心里面我看到的这种突破点有点像是你觉得自己做不到，自己不够好，你的想法很宏伟，然后你的野心很大，你想要去很多的地方，你想要有各种各样的人生的体验，但是你觉得你自己做不到，但是你很想要尝试看看，你很想要做做看，你很想要突破看看，但你又不知道从哪里开始。这个是我们盘面上面所看到的，我觉得这一个有点像是你目前的一个状态，你很想要去到远方，很想要去做一些新的尝试，但是你会有点害怕。我看到的有点像是内心的一些恐惧，还有内心的一种焦虑和慌张。我很想要去做一些事情，但是我真的可以吗？这会是一个错误的决定吗？这会是一个错误的想法吗？这会是一个错误的挑战吗？我觉得这一些想法还有这一些念头它只会让你更加的消沉，只会让你的情绪更加的有点像是向下滑的感觉。而且我会想要直接告诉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你的这一些想法，我们不能说符不符合实际，或者是说跟现实有没有接轨。我觉得最主要的一点就是你可能没有看懂你自己的能力，然后你可能是想要从外部来解决问题，而不是从你自己本身，从你的内部去消化。是什么意思让我们这边来解释。因为我这边会感觉到的是，你或许会需要，或者是你会想要有一个人来告诉你你是可以做到的，然后有一个人来告诉你你是可以完成的，但是你没有从自己的本身内在来给予自己认可，没有从自己本身的内在来给予自己稳定的感觉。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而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它可能会让你产生更多的不安，因为你要从你自己本身的这个本身的本我认可自己，你才能看得到自己的选择和选项。不然的话，你有很多的讯息都是来自于外在的，别人告诉你你要做的选择，别人告诉你最好的人生的状态。而我觉得对于你本身来讲的话，你是一个野心很强的人，你是一个很想要创造的人，但是就像我们回到前面所提到的，你又会觉得自己好像做不到，这个地方就会产生一种超级强烈的矛盾感。我们这一次占卜的目的在哪里你的突破口必定在你自己身上，你的突破口必定来自于你自己的人生的体验和经验。你的突破口是来自于你对于你自己的肯定，你看到你自己的未来，你对于你自己的认可，你才可以
得到自我疗愈之后，从内在开始破茧而出，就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一个很强烈的讯息。当你跨过了前面的这一系列的难关，又或者是说跨过了前面这一系列的内在的一个突破之后，你会有一个全新的开始，你会开始拿回你自己的选择权，会开始拿回自己的掌控权。这一个就是我们牌面上面所告诉我的一个很清晰的讯息。因为这个掌控权是很重要的，一个新的开始和开端对于你来讲，目前的状态来说的话是十分重要的。为什么会这么样子来讲因为我会感觉到的是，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啊，你对于很多的一些事情我们这边直接来讲，然后直接告诉你你不是做不到，你不是做不到，你是觉得你自己做不到，所以你做不到，是不是有点像是这种状态？如果说你今天告诉你自己能做到的话，当你遇到了一些，可能你会遇到很多来自于外界的否认的声音，因为就像我们前面所说的，你必须要脱离你现在的整个情形，不是每一个人都会想要看着你离开的，不是每一个人都是支持你的决定的。而我们前面也有在提到的是，你从始至终你都会觉得自己是不被理解的，不被认可的，或者是没有人能听懂你在想什么，这种感觉是很强烈的。而且你在近期这种感觉会变得越来越强烈，而你也会有一种越来越孤立的感觉。从心灵上面来讲，我觉得这个其实是一个很棒的契机对于你来说，因为这一个契机让你开始知道你其实是想要脱离，而且你不属于这个地方，这种感觉会变得越来越强烈。这张牌卡在这边是，当你看懂你自己之后，当你真的理解你自己之后，你就可以去到一个新的地方，重新的开始生根，重新的开始发芽，重新的开始找回你的选择权，还有你的掌控权。这个就是这张牌卡所告诉我们的一个很明确的讯息。但是前面这些功课一定要做起来，你必定会经历到焦虑。我看得到这个有可能是你现在的一个状态。我们直接来讲选择到这组牌卡的朋友，人生对于你来讲并不轻松，人生对于你来说并不容易，人生有很多的自我质疑的时候，有很多的不如意的时候，甚至会有很多的是你想要去做一件事情，你100%的付出，100%的努力，但是你得不到相对应的回应。我觉得我看到的会有点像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形，而这一系列的情形很有可能是来自于你会希望达到他人的预期，又或者是说你会希望做到大家都认为好的这个地步，但你其实真的不享受这一个过程，因为你不属于这一个地方，所以你会经历到的是一种超强的违和感。自己和自己的违和感，还有自己跟环境上面的违和感。如果你想要突破，如果你想要展翅高飞的话，那你就必须要离开，必须要割痛吧，割舍的确会有这种感觉，你要离开。但是你只要是离开了你本身的生活的地方，或者是你现在的这个生活状态之后，你的选择就来了，你的主导权，你的掌控权就来了。这张是自己掉出来的，你的希望就来了，你的希望就重新的出现在你的身边。接着这一张牌卡，你的钱就来了我们看到这边的是，我会看到一个很奇妙的感觉，你只要是离开了你的本地，或者是说离开了你现在的生活的状态，你的人生就可以出现本质上面的改变。就像我们前面所提到的，比方说你如果离开了，你可以尝试一下只要你现在的生活有一种不顺畅，或者是被卡关的感觉，你就出去走一走，就是去海外旅游一圈回来，又或者是去隔壁城市旅游回来之后，你就可以发现说，所有的事情又开始恢复运转。因为我们从这一边我们前面的这个状态再结合到刚刚所抽到的这2张牌卡，它会是一个新的希望的展开。而且这张牌卡很有趣，
我会看到的是，如果你是在本地的话，就是你现在的生活的状态的话，你会感觉到的是金钱方面的不断的流失，而且你会觉得储蓄是一件超级困难的事情，存不了钱，因为很多的事情它就是让你不断的在花钱。你就算是我今天好，我咬一咬牙，我要存这么多，我这个月就不要动。你总是会有一些突发的事件，没有办法，你这些钱就是要拿出来，就是要交出去。但是如果说你换了你的地方，换了你的地理位置之后，你会开始发现说，这一些缺失的钱正在慢慢的以他的方式又回到你的身边。我们还是要讲，他不会帮助你做储蓄。就是说这一张牌卡哈，它并不是在讲说你换了地方，你的钱就能存起来。我觉得你换了地方，你的钱还是没有办法存起来，但是它可以流动起来。好，这一点很重要，就不会说像你之前的这个状态没有办法流动，甚至呢会有点卡关的感觉。但是如果说你换了你的地理位置之后哇，你就真的会有一种感觉，是会觉得所有的事情开始顺畅起来，开始转动起来。好，我觉得哇，请你一定要转换你的地理位置，一定要转换你的目前的生活的一些规律这个部分也是十分的重要的。因为当你换了你的生活的一些规律之后，你会开始发现所有的事情会慢慢的进入到正轨，这个真的是很奇妙的一个体验。而且你只要是换了地理位置之后首先我们能看到的是你心灵上面的这种满足感马上就来了。你可能会觉得它会是一个经历，刚开始的时候你会觉得很不舍，难以做决定。你一旦走出去之后，你就会觉得为什么我当初没有早一点做决定？而且你会看到自己的潜能，你会有怎么说呢？这种感觉会有点像是，比方说你在你的原地本身在你的出生的地方，你本身的生活的地方，你有一些潜能你没有办法用，因为大家不知道这个东西的存在，大家也不知道说这个东西能拿来干嘛。但是你要是换到另外一个地方之后，你的这一些潜能，或者是说你的这一些能力，又突然之间得到了大家的赏识，因为你去到了一个大家都需要你的地方，大家都认可你的地方，应该是这么样子来讲。因为我觉得有的时候是这个样子比方说我们会一个技能，或者是说我们知道这件事情是怎么样子运行，那你在本土的话，你会发现机会很少。因为大家不需要因为你这个能力有没有用，它有的时候是取决于当下的市场的需求嘛。那如果大家都觉得说我们不需要这个东西，你无论说你再厉害又好，你都没有办法得到认可，都没有办法得到关注。但如果我们转换了地理位置，就像我们前面所提到的，你去到了一个需要你的地方，需要你的技能的地方，而且觉得你的这个技能是一个很重要的技能的地方，那么你的这所有的一切才可以发挥出来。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你才会得到你的掌控权，这个掌控权才会重新的回到你的身上，然后你内心才会得到满足，也就是你的价值不单单被你自己所认可，同时也被你身边的环境所认可的当下，你才是真正的满足。这个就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你的钱才能进来，你的选择才会进来，你的人生才会由你自己来把握，由你自己来掌控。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你的希望才能进来。所以选择到这组牌卡的朋友，如果说你现在真的是卡到不行，做什么事情都不对，做什么事情都没有办法达到你预期的成就的话，我们不妨换一个角度来想一想，可能不是你的问题，而是你的环境跟你不 match， 就是不匹配，又或者是你的环境就不是服务于你的，包括说你可能身边的环境。我们这边直接来说，如果说我们今天谈论的是感情关系、感情生活的话，它会出现一种状态，很有可能是你在这一段关系里面，你觉得自己没有价值，觉得自己做得不够好，自己无论做什么事情，好像对方都没有办法满意，对方都会觉得你总是没有谁家的人有可能这种状态。这个时候我们其实就可以想一想，或许不是你不够好，
而是你跟这个人不适合。类似于像这样子的一个情境，或许不是你的问题，而是你的这个技能，你的这个才能放在这一边，大家不懂得欣赏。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何必要留恋这样的一段关系，或者是说留恋这样子的一个环境呢？为什么不去到一个真的能懂你的环境，真正的能让你的技能完全发挥出来的环境呢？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如果你想要破茧而出，那么回到本我，做出一个正确的决定，做出一个服务于你的决定，才可以帮助你突破你目前的环境。这一张牌卡会看到的是，就像我们前面所提到的，你出去，好，你走出去就会有新的感情的罗曼史进入到你的身边。而且这张牌卡在这边，我觉得还蛮有趣的是，我觉得你现在真的是一个超级有魅力，然后超级就是整个人的那个色彩是很缤纷的一个状态。但你必须要把你的关注力拉回到你身上，因为很多时候会是你不知道你自己的好，你不知道你自己的魅力，你也不知道你自己的才能，因为你有很多的一些反馈，或者是说很多的一些资讯是来自于别人给予你的，而不是你的自我肯定的。在这一边我们看到的一个状态是，当你去到了一个新的地方，有很多的一些事情你要重新的开始学习，重新的开始适应，而这个适应的阶段，它就是给了你很多的独处的时间，很多的自我理解的时间，自我了解的时间。而这一个状态对于来讲，它会是一个很棒很棒的状态，它会帮助你去找到你自我本身的能量、力量、魅力。我觉得就是你去到海外，你可以期待的是你会在海外有一段很不错的艳遇，而且我甚至会觉得他可能不是一个人向你示好，而是很多的人都能看得到你身上的那一种很独特的气质。这一张我们自己调出来的这一张牌卡，你要从这个状态躲避出去，要逃出去，这个不是属于你的地方。这个真的，我觉得选择到这组牌卡的你啊，你自己心里面也是很清楚的知道，你自己心里面也是越来越明白，这个并不是属于你的地方，这个地方它不是为你所建造的。然后这个地方它并不是为了你就是它不是为了你的新的人生所展开的。而且我也会真的有一种很强烈的感觉，我觉得选择到这组牌卡的朋友啊，你会有越来越清晰的认知。有可能在近期在你的身边是发生过一系列的事情，又或者是说在你的身边有一些就是它可能会是一些很细小的事情，但是从这一些很细小很细的一些事情里面，你能看得越来越清楚，就是这种越是细小的事情里面，它越是有些地方直戳你的心脏。会有没有这种感觉？它会让你感觉到的是，这个地方它并不属于我，这个地方它并没有办法，它没有办法为我带来幸福，没有办法为我带来快乐，没有办法让我的人生得到满足。我必须要离开，我必须要逃离。所以这张牌卡在这边会告诉我的是，你的这种旅行可能刚开始也是出于一种逃离的心态。我们必须要讲逃离跟逃避不是一件事情。逃离是这个地方它不属于你，你想要开创更好的未来，而不是说有事情你要解决，你不想要面对。因为我们看到这一边的话，我会认为的是，你可能脑海里面都会有一个声音不断的告诉你，要突破，要走出去，要改变，要变化，要做一个完全的全新的自我。我觉得这种就是我们所说的想要逃离的心情，就在你内心里面不断的正在朝着你呐喊。这一张，你的热情所在啦我真的请你一定要花时间找到你自己呀。
哇，我看到这一篇的话，我真的是哇，很强的一种感觉。我觉得我这边直接来讲，我觉得选择到这组朋友，你首先你跟海外是很有缘分的。你有没有一种感觉？可能你如果说哈，你从小到大都是在同一个地方的话，你有没有一种感觉？你会觉得有一种干枯的感觉，而且你会有一种超强的格格不入的感觉。那是因为你就不属于这个地方。它会有点像是你的出生就是为了要离开，你的出生就是为了要去到更远的地方。它会是一个跟随着你的年纪还有你的人生经验不断持续增加的感受。这张牌卡会告诉我的是，你会重新的找回你的热情，重新的找回你的希望，重新的找回你的人生，重新的找回你感兴趣的事情。你要生活在有活力的地方，你要生活在每一天都会为你带来一些新鲜的感受、新鲜的刺激的地方。不是说你是一个追求刺激的人，而是通过这样子的一个方式，你会不断的告诉你，我是活着的，我是有感受的。我每一天醒过来，我都可以有惊喜的感觉。我每一天醒过来，我都有超强的这种哇，今天会发生什么事情？我觉得很期待。这个会是你想要的，这个会是你所需要的。如果你想要找回你的热情，重新灌溉你的内在，重新的灌溉你、滋养你自己本身的话，那么你必须要从你现在的环境里面逃离出来。我们一抽就是抽到这一张，你看 The Self OK， 就是你自己本身，你必须要回归到你自己本身，走你自己的路，看你自己的世界，感受你自己的感受，你才可以慢慢的向上行，你才可以找到自己的路，你才可以开创属于自己的未来，你才可以掌控属于自己的人生。这个就是我觉得这张牌卡在这边出现真的是我觉得有点感动的这种情绪。我不知道选择到这组牌卡的朋友，你自己是不是有这种感觉？你的压抑，你的觉得人生的枯萎，或者是看不到希望，很多的这种状态是你身边的人想要看到你变成什么样的形态，所以你就会变成什么样的形态。因为我们必须要讲不是说这个状态有问题，也不是说这个状态不好，但是你很难真正的做到自我满足，真正的找到自我，真正的让自己感受到幸福，感受到美好。因为别人的想法是有可能是会改变的，而且再加上说你去满足别人的需求，而你自己本身的需求呢，你自己的本我呢，你想要的呢，这个会让你觉得很累、很疲倦，且无论怎么做都不够好。因为他人总是有更加的严苛的要求，或者是说可能会给你更多的一些指示，会给你更多的一些掌控，而这一些都不会是你想要的。我觉得牌面上面真的是十分的清晰，十分的明确。它就是通过这种方式来告诉我，你想要突破，必须成为你自己。如果你找不到自己，那么你就出去旅游。因为它必定会有一个重新回归到本我的过程，而且渐渐的你会开始发现，回归到本我的这个过程可能并没有你所想象的这么的困难，也没有你所想象的这么的需要时间。因为就像我们前面所提到的，我觉得你的野心一直都在，你想要的突破的这种想法一直都在，你只是把它压抑起来。我们接下来要做的是什么？就是把它释放出来，把你的感受无限的扩张，把你想要的无限的放大。它就是一个把你从心底捞起来的感觉，所以它并没有那么的困难。这个也是你挣扎和纠结的最主要的原因之一，因为你没有办法完全的失去自我，你还保留着自我的同时间，你会希望照顾到你身边的所有的人，这个会是你最大的痛苦的来源。因为我们会看到的是，有一些人他就是喜欢服务别人，他从中找到了价值感，因为服务别人这件事情会让他感觉到幸福。但你不太像是这种状态，你会希望身边的人是幸福的同时间，你又不想要失去自我，所以这个时候才会开始出现争执，才会出现打架的一个状态。
我们这边 ，OK， 你看这一张 Success，OK， 赶快现在行动起来。属于你的成功就在前面等着你，属于你的成功，它就是我看到的有点像是你其实很清楚的知道你想要的是什么，你其实很清楚的知道你的人生的目标是什么，你所追求的是什么，然后方向是什么，就是所有的一切，你其实内心里面都是十分的清晰，十分的明确的。所以我们看到这一边的话，我觉得牌卡就是通过这种方式告诉你，属于你的成功，属于你人生的道路，属于你的方向就在前面，属于你的未来和选项它就在前面，而你现在需要的就是站起来，慢慢的走向它，慢慢的迎向它，这一点真的是十分的重要，因为有点像是一个捕猎的概念。我们这张牌卡在这边哈，这个已经是很明确的告诉我们，它有点像是它在那一边等着你去抓到它，等着你去迎娶它。我觉得这张牌卡在这边出现，它会想要告诉被困住的你，现在感觉到找不到出路，看不到成功，看不到未来的你，它其实一直都在。你必须先看到你自己，你才能看得到自己成功的方向，因为你的成功必定是为了你自己本身，不是为了任何的人，不是为了满足任何的事情，而是让你自己认为你自己的成功才会发生。所以第一步，你必须要找到你是谁，你才能找到属于你的成功，属于你的幸福，属于你的满足。好，这个就是我们盘面上面所看到的。OK， 好，那这一边呢，就是给选择到第一组牌卡朋友的塔罗占卜结果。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塔罗占卜的话，请记得订阅、点赞还有分享给你的朋友们哦。我的客制化塔罗占卜还有塔罗占卜结合个人咨商现在已经全面开放预约咯。另外还有关于这一支频道的会员内容，我会把所有的资讯全部都放在资讯栏里面。那如果大家有感兴趣的话，请一定要去看看哦。好，那现在就让我们一起来看选择到第二组的朋友。选择到第二组的你啊，这张牌卡它告诉你的一个讯息是：我曾经有哭过，我曾经也有笑过，我曾经有死过，我曾经也有活过。这一张牌卡它会告诉我的是，你的人生经历到了所有的变动，你的人生里面经历过所有的事情，而你自己本身来讲的话，你已经没有任何的恐惧，你已经没有任何的害怕，你的心就像是狮子一样的勇敢，像狮子一样的坚定和稳定。这张牌卡在这一边的话，真的会让我看到的是宇宙的中心，就像是这张牌卡所带给我们的一个很明确的讯息。而所有的一切，我们这么样子来说，并不是在讲所有的一切都在你的掌控之内，所有的一切都听从你的安排，不是这样的一个状态，而是在讲说，因为你经历过人生的起起伏伏，你经历过人生的所有的大小的事件，所以你不再感觉到恐惧，你可以活在当下，你可以拥抱所有的一切，你可以感受到最真切的感觉和感受，你的心情会变得更加的平稳，然后你的心情会变得更加的稳定，从而可以帮助你更好的找到属于你的突破口，从而可以更好的来帮助你去找到你自己是谁的这一件事情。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盘面上面所看到的一个很清晰、很明确的一个讯息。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啊，我看到的是你的内心里面，我们不是在讲说你的内心里面没有涟漪，或者是说你的内心里面没有起伏，而是你在经历过所有的一切之后，你会开始知道，或者是你会很清楚的了解自己目前在一个什么样的状态，然后要做出一个什么样的调试，你会对自己有个越来越清晰、越来越明确的理解，你会进入到那一种处事不惊的一种我觉得是一种升华的状态。而且我觉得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啊，我觉得很有趣的是可能你身边会有很多的人，又包括说你身边的人会告诉你，哇，觉得好像没有任何的事情可以难倒你，没有任何的事情可以击垮你。
但是这一张牌卡在这边，它会告诉我的一个强烈的讯息是，因为你经历过的太多，你可能心碎太多次，然后你又幸福了太多次，你难过了太多次，然后你又满足了太多次，就是你的人生里面会永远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所以任何的事情对于你来说都不是那么的不是那么的可以挑拨到你的情绪，也是因为你正在进入到这一个状态。当你进入到这个状态的时候，就像我们前面所说，它是一个升华的状态。进入到这个状态之后，你自然会找到那一个突破口。但是在此之前，你会受到很大的磨难，你会经历到各种各样的磨练，就是要磨平你的心智，到达那一个境界之后，突破口自然就会出现在你眼前。我看到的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那我们直接的来抽取牌卡咯。我们看到的是这个就像是我们前面所提到的一种感觉。我觉得你磕磕碰碰走了很长时间，而且讲到这一边我会觉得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吧，如果说，因为我有一种还蛮明确的感觉，我觉得一部分的你们现在可能还在这一个比较磕磕碰碰的状态，然后你会想要知道什么时候才是一个尽头，什么时候才能走完我看到这一边，我直接的来讲我觉得你想要的可能并不是你真正想要的。这一张牌卡，这张牌卡在这边它会告诉你，你其实已经拥有了很多。然后呢，因为我们看到的是这一个人，他是盯着这3个杯子，这一边有一个他不要，他拒绝，所以会让我感觉到的是，其实你已经拥有了很多，但是呢，你自己看不到。而且我看到的是你的这一个性格你的这个脾性可能在近期你自己可能多多少少都有感觉被打磨的特别特别的厉害。你会发现说很多的一些事情，你刚开始的时候可能会冲劲很大，然后你尽全力的去争取，尽全力的去做，但是你中间会有很多失误的地方，而且你会慢慢的领悟到的一种感觉是，有些事情是你反而心态放平，得失心不要那么重，不是说我今天一定要完成一件什么样的事情，或者是说我今天一定要取得一个什么样的成就，就是把你的这个得失心给放下来之后，反而你会开始发现有很多的事情慢慢的会出现在你的眼前，有很多的事情慢慢的会浮现出来。这个就是我们前面所提到的一个很明确的讯息是因为宇宙它就是通过这样子的一个方式不断的在打磨你。这个时候就会出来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如果说你会想要跟他对抗，比方说你想要取得的是 A， 但是 A 它其实不是属于你的，宇宙为你准备好的是 B。 但如果你就是不断的去争取 A， 不断的去做这件事情的话，你会开始发现的是你不单单只是拿不到，然后你会发现有很多让你觉得十分沮丧的地方，自我怀疑的地方，甚至可能会开始觉得为什么会有这种安排，你的负面的情绪就会涌出来。所以我们看到这一边的话我们前面这边所说的是，你会遇到很多的难关，你会遇到很多的问题，但是这一些问题，这一些难关，它都是过来打磨你的心智。当你的心智开始没有那么多的锐利的时候，就是没有那么锐，我这边想要讲的是那一种特别的强势，特别的坚持，而是进入到一种比较平稳平顺的状态之后，你才能看得到这一扇一扇的门是为你打开的。我相信选择到这组牌卡的朋友，你的人生里面可能会有很多很多这样的一些经验，而且我觉得让
我们都会觉得比较反直觉的一件事情，是不是有点像是我们可能从小就会学习到的是，你想要一件事情，你就要去争取，你就要去，有点像是进入到一种 competition， 就是进入到一种比赛的这种环境里面，去争取你想要的，去抢夺你想要的，或者是你去努力去得到你想要的，有点像是这种感觉。但是这一套生存方式吧，可能在你身上是完全不受用的。你会有一种很强烈的感觉，是你从小到大有些事情你拼命的去争取，你反而得不到。但有些事情你就放在那一边，你其实就觉得还好，就你不会有那种100%想要去争夺的心态的时候，这个事情它反而就来到你的身边。它可能跟你刚开始所要追求的那个事情是不一样的方向，然后不一样的人生的走向。但是当逼的这件事情来到你身边，就是宇宙给你准备好的这个事情来到你的身边，你慢慢的你会感悟出来，你会感受出来，这个事情才是更加适合我的，这个才是更加适合我的方向，有一点像是这种感觉。但是我们必须要讲，并不是在讲说选择到这组牌卡的你什么事情都不要做，就只是在等待，这个不是我们所说的一个状态，而是说你在经历到所有事情的当下，我们要 focus 是在当下的情形。因为我真的有着很强烈的感觉，我觉得选择到这组牌卡的朋友，你们可能从小到大都会经历到各种各样的事情，而且你会经历到很多的是一些突发的事件，不是说好的突发事件，也不是说坏的突发的事情，它总是有些事情没有办法按照你的规划和计划去进行的。你可以尝试的回想看看，就是你的人生一步一步的往前走，很多的时候都是你走到了某一个路口，突然有一个事情把你拉到一个分岔路口，你继续走，又有一件事情出现把你拉到一个分岔路口，但是你本身的人生的规划可能就是直行，直接的往前行。你会开始感觉到的是，就是你回想看看，你每一次规划好，我未来1年的规划，5年的规划，然后我先要从这边，然后一步一步的走到我想要的目标，没有办法实现的，就是中间会有一些事情总是会让你，不是说过来折磨你，而是说有些事情会让你不断的在打磨你自己。就可能刚开始你能感觉到，我看到的是一个整个人生的成长的过程，从刚开始的这一种心气我们所说的心气特别高，或者是说对于很多事情你会觉得这个事情它就是要这样子进行，我的规划都已经规划好了，一定是要这样子。后来你就会发现在人生中会遇到各种各样的挫折，会遇到各种各样的困难，会遇到各种各样的一些事件，让你没有办法按照计划走。刚开始的沮丧，然后刚开始的这种痛苦，慢慢的走到接受，走到理解，走到拥抱。我看到的是这样子的一个过程。所以我也会觉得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如果说你越是接近最后完成的这个状态的话，你越是能感觉到的是人生可能会有很多很无奈的地方，但是人生也会有很多很惊喜的地方。所以不要去规划，不要去计划，总是会有变化发生，而变化就是人生最好的状态。我觉得你到了最后可能会有类似于像这样子的一些人生的感悟。我们看到这一点，当你开始进入到这一个状态之后，你的人生就会有新的开始，你就可以真正的开始去创造了，你就可以真正的开始去体验了，或者是说真正的开始去感受了。我觉得这一个人生的历程真的是十分的有趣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这种感觉超级有趣。你有没有这种感受，是你的人生前半部分在不断的经历，不断的在打磨，然后不断的在你能感觉到的是你眼前好像出现了很多的路，然后呢，你以前好像出现了很多的一些选择和方向，你尝试的不断的去做这一些选择，或者是说不断的来
朝不同的方向进行，你到了最后，你会开始发现，这所有的一切都像是虚幻和幻觉。看起来好像有很多的路，看起来好像有很多的方向，但是其实所有的方向到了最后，你走一段被堵死，走一段被堵死，到了最后只有那一条路才是真正属于你的。这个是我所看到的，所以我前面才会讲说，这个是一个超级奇妙的体验嘛，超级奇妙的一个感受。而且你会有一种使命感，有一种宿命感，应该是这么样子来讲。因为像我们前面就是刚刚所提到的，只有那一条路才是属于你的路，那一条路才是你要去走的路，才是你兜转回来必须要完成的一条路。这个是我们所看到的，所以你会是一个我们所说的那种专业导向特别强的一个人。你这种感觉有点像是，比方说你可能在某一个领域的佼佼者，那也就是在讲说你可能花了你毕生的心力，就是在这一个领域里面去钻研，在这一个领域里面取得成就，有点像是这种状态。在你选择这一个领域之前，在你选择这一个专业之前，你可能尝试着做了很多的一些事情，但是到了最后，你会开始意识到你要做的这件事情就是这个事情，你要学的专业，你要走的这条路就是这一条路，就有点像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那我们在这一边的话，我会看到的是你的突破口，就是当你找到了这个领域，或者是说当你找到了这个专业的时候，这个就会是你的人生的突破口。所以你前面会花很多的时间寻找，会花很多的时间探索。因为就像我们前面所提到的，你内心的这种挣扎和纠结，刚开始的时候你会想要掌控所有的一切，刚开始的时候你想要做出你想要的选择，慢慢的你会开始发现事情不在我的选择里面，事情不在我的掌控范围里面，就是前面你会经历到这个心路历程，而你现在的迷惘，你现在的想要去找到这个突破口，一部分我会看到的是，选择到这组牌卡的你们可能还在前面的那一个修炼的过程，还在前面锻炼的这一个过程，而一部分的你们可能已经像我们前面所提到的，走到了最终的形态。走到最终的形态，也有一个很大的重点，就是要接受这样子的一个转换，或者是说接收这样子的一个状态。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所以为什么就是在说之前你有很多的地方，你可能刚开始的时候，我会看到的是你其实是一个超级叛逆的人，你可能从小到大都是一个超级叛逆的人，对不对？有的时候你也真的不是说想要做出这样的选择，但是你就会想要挑战看看，就是想要做看。特别是你在小的时候，你会经历到的是那种大人告诉你说不要这么做，很危险，然后你就会觉得说哦，是吗？是这样吗？我就要试试看，就有点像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所以你小的时候其实是可能会有机会让家人都会觉得还蛮头痛的，然后你长大了之后呢，你的这种性格也会让你自己觉得是还蛮头痛的，因为你没有办法，你自己没有办法走大家所走的路，你会不自觉的想要去做出挑战，不自觉的想要去做一些大家觉得很危险、风险很大的事情。你的这个过程，其实你并不是，就是你不单只是单纯的这种，就是叛逆可能是其中的一种，好，或者是说大家会觉得说啊，这小孩从小就很调皮，有可能会是这种。但是对于你自己本身来讲的话，你会很想要来挑战自己的极限。你会很想要知道自己的那个限度在哪里。当我在做到什么样的事情的时候，我会感觉到害怕。当我做到什么样的事情的时候，我会给自己喊卡。因为在你的人生里面，你不太会有出现这种状态，你所有的事情都想要做看。当然，我们这边所说的是，你不会是那一种真的拿生命在做挑战的类型，而是你会很想要知道自己的极限在哪里。因为你要抓到自己的极限，然后你才能抓到自己的掌控权，有点像是这样的一种心态吧。然后你会开始发现说，你的这一种好奇的心吧，或者是说这样子的叛逆的心，我们这边直接来说的确可能会为你造成很多的一些困境，会为你造成很多的一些困难。但是
大多数它都是来自于你内心的一些折磨，就是你内心的一种沮丧的感觉，更多是来自于这样子的感受，而且它会在这个过程之中会更加的帮助你，会看到你的底线。就像我们前面所提到，你会不断的想要知道自己底线在哪里，你也的确在这一个挑战的过程之中找到了你的底线，找到了你自己是谁。这个过程是一个很痛苦的过程，因为你会从一个很困惑很迷惘的一个过程，慢慢的知道了自己的恐惧，知道自己害怕什么。那也代表的是你的人生里面会经历到一些事件，会真的让你感觉到有一些后怕，又或者是真的会让你感觉到说，哇，我已经就是这个事情我不会再去做尝试了，是会出现像这样子的一个状态。但是当这种状态开始出现的时候，我会开始觉得这个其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特质，因为当这个状态开始出现的时候，你会开始慢慢的朝你应该要朝的方向前进，因为它有点像是一个过滤，又或者是说像是一种排除法，慢慢的让你去找到你的人生的方向和你的目标，所以你中间会有一个漂泊的状态。选择到这组牌卡的朋友，一部分的你们可能还在这种漂泊的状态，但是这个漂泊的状态也代表着你朝你要去的方向，你的人生越来越近，你朝你的突破口也越来越靠近，因为你必须要先是可能没有目的的飘，然后像我们前面所提到的，有点像是进入到一种过滤的状态的飘，慢慢的你就能找到属于你的方向，真正的会让你觉得身心灵满足的事情。你是一个智者我觉得就是这个样子的。人生必须要有所经历，或者是人生必须要有所挫折，你才会有所感悟，然后你才会真正的找到自我。我这边看到我觉得这个就会像是我们前面所提到的一个状态，你会经历到很多的一切，你的人生会经历到很多的一些挫折打压，而这一个都是宇宙所为你带来的人生的考验，它就是一个磨平到你的过程。这个也是为什么，就像我们前面所说，你真的是处事不惊，无论说发生了一些什么样的事情，发生了一些什么样的状态，你没有太多的，从别人眼中看起来你没有太多的情绪上面的起伏，又或者是说你并没有太多的一些反应，所以无论到底经历到什么样的事情，你都会觉得说 OK 好，这个事情发生了，我们接下来应该怎么做，我们接下来怎么处理，我们接下来怎么样子来面对这个事情，这个就是你的态度。这个也是因为你经历到所有的事件，你经历到所有大大小小的事情，所以你会有一种智慧就是这种智慧内在所建立起来的一种智慧的状态，又或者是说内在所建立起来的一种对于很多事情的经验累积的这一个状态。因为是有这样子的一个状态的慢慢的叠加，所以你会更加的清楚的知道自己的选择，你也就是你开始会变得，因为像我们前面所提到的我真的会觉得你在近期，你有没有这种感觉，会觉得自己开始变得有一点不太一样，又或者是说会开始觉得自己变得有一点改变的地方。比方说你可能之前在遇到了某一个特定的事情，或者是遇到某一个事件的时候，你的那个脾气就会上来，你会可能刚开始很生气或者是说你会变得反应很大，但是在经历过这么多的事情之后，你现在就会很平静了，就是整个状态就会觉得这样那好那我们看看怎么做咯。大家都会觉得说天哪，你怎么可以那么平静？特别是有些事情大家都会觉得很生气的，都会觉得说天哪，这个事情就是很不合理的，但是你也可以很自如的很平静的去面对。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你经历到了这么多的事情，在你身上发生多了这么多的事情，这些事情对于你来讲根本就不算什么，
这些事情对于你来说根本就没有办法让你的内心再起涟漪，因为更大的事情你都已经经历过了，然后更加让你觉得失控的事情你都已经经历过了，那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就完全的在你的掌控里面。我觉得它是有这样子的一个历程的。接下来我会看到的是，你会开始变得不急不躁，好，对于很多的一系列的事情，然后呢，你会心态上面又会变得比较的平稳，心态上面也会变得比较的安稳。我们这边所说的不是随遇而安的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哈，我看到的这种感觉会更加像是你会知道有些事情没有办法着急，就是你少了急躁，少了固执，然后少了一些对于某些事情的执着和执念的部分，所以很多的事情对于你来说，它可能也是还是同样的困难的事件，还是同样的让你觉得身心灵上面都十分的疲倦和累的事情。但是因为你的整个状态开始变得比较平稳、比较平静之后，你就会开始知道有些事情它是会过去的，你着急也没有用，你要赶快处理也没有用，有些事情它就是需要时间的。所以反而从这样子的一个角度，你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平稳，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安稳。我们这边所说的所有的一切，我都会觉得这是一个你的进化的过程，或者是说你的修行的过程。因为你的这一个突破口，说实在的，我觉得它有一点像是你找到了自己的信仰。我们这边要来讲哈，这个信仰它不一定是在讲说宗教信仰，它有可能是你的人生的哲理，你的人生的哲学。而且我觉得它有个很大的重点，有可能是你从这一种苦难的状态里面走出来了，挣脱出来了。因为你有执念，所以你有苦难；因为你有执念，所以没有办法突破；因为你有坚持，所以有些事情你没有办法放手。有可能会有点像是这样子的一种情形，而你的突破点就是来自于你彻底的挣脱了这一系列的世俗。这张牌卡在这边，我们前面所抽到的哈，它就是在讲的是你会有资金的基础来帮你度过你的难关，也就是我会看到很直接告诉你，我觉得所有的难关、所有的磨练都是对你心智上面所产生的，不是物质上面所产生的。这张牌卡会告诉我的是，你的资源上面是很丰盛的，但是呢，你的心灵上面呢是受到折磨的，因为有很多的事情是你需要去参透、看懂，会去顿悟的。好，所以有点像是这样子的一种来自于内在的挣扎和纠结吧。而且这一张牌卡，我们来看这一张在这一边。他会告诉我的是，你目前的这一个阶段，就是你让你觉得很痛苦、很挣扎的这个阶段，它正在慢慢的结束。属于你的曙光它会慢慢的迎接到你。这张牌卡会让我看到的是，其实你身上是背负着很多的事情的，很多的事情是它有可能是你想要去解决的事情，是你想要去面对的事情，是你想要去处理的事情，是你不得不去面对、不得不去处理的事情。有太多太多的事情是你不断的背负在你身上的。而这个状态，我们之所以说要结束并不是在讲说你身上所背负的，或者是说在你身上的一些事情，它会开始散去，它会开始消退。我觉得不是这样子，而是在讲说你开始放下了一些执着，放下了一些坚持，你开始开始认知到生活就是不完美的，然后生活就是有很多的事情是你必须要放手，必须要离开，必须要做了断的。就是你开始理解到这样的一个状态之后，很多的事情你自然就会放下，你不会再去背负。就很多的这种情绪上面的起伏，你自然就会找到一个更加平静平稳的状态。所以说到底也是一个自我内在升华，从而找到自我突破口的一个很重要的阶段吧。我相信一部分的你们已经开始聚集在光圈的这一边，就是开始进入到你最终的一个状态、最终的形态。有一部分的你们可能还在这一个途中，但无论说你现在正在旅程的哪一个位置，
我看到的哈，我都真的是会觉得，对于你来讲，所有的好正在，它会慢慢的开启，它真的会告诉我的是，所有的美好，或者是说所有的事情，它正在慢慢的迎接着你。当你开始内在改变了之后，你会开始看到的世界就会不一样。那么你可以拥抱的，你可以享受的，好，都会变得不一样。你看这一张。这一张的话哈，我会把它理解成像是归属感的感觉，会有点像是这样子的一种状态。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啊，我真的觉得你的人生的故事啊，一定是超级精彩的。而且我们这边直接来讲哈，请你一定要注意你的心理健康的部分。我会看到有很多的心理健康纠结和挣扎的一个部分，我看到的真的会有点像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而你要如何的应该是说疗愈自己的内心，不是征服哈，疗愈自己的内心，或者是说调整自己的内心，让自己如何的再回到一个健康、平均还有平衡的一个状态。我觉得这个可能会是你一生的课题，也有可能是你目前正在做的一系列的课题。这个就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一个很明确、很清晰的一个讯息，而且在这个过程之中，你会经历到很多的失去。我觉得这个可能也是你人生旅途中一个十分重要的主题。有很多我们这边所说的失去，有可能是曾经在你手上的一些物质从你手边流失，有可能有些人的离开，有可能在你人生中的一个分分合合的这样的一个状态。这一系列的状态都是你人生经验的一个部分，而这一系列的状态都会多多少少对你的心灵部分造成一系列的影响。真的是不容易。这个就是我们前面所说的，你的人生是经历过起起伏伏的。因为有的时候你看到你身边的人，又或者是你知道你身边的人发生了一些什么样的事情，当他们在痛苦的时候，不是说你会觉得那个事情不重要，而是你会有一种超级强的感同身受的感觉。因为有些事情可能是你自己曾经就有经历过的，然后有些事情可能之前就有发生在你自己身上的，然后你是怎么样子从这个状态里面 overcome， 就是走出来，然后如何的调试自己，你有很多这方面的人生的经验。你接下来我会看到的是你的人生的旅程的这一个突破口，到了最后很有可能是与他人提供服务，帮他人解决问题，又或者是说帮他人从这种情境里面挣脱出来，走出来，有可能是跟心理健康是有一定的联系的。因为你有很强的这种感同身受的能力，然后再加上你的归属感，我们前面所提到的这个归属感，很有可能就是你在别人的身上看到了自己，那你会觉得我要是能从这个情境走出来的话，我也可以帮助别人走出来。所以慢慢的你会开始发现，把这一种爱，把这一种善传播出去，它会为你带来更大的幸福，它会为你带来更多的收获和美好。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所以这张牌卡在这边，它会告诉我的是，你会成为很多人的阳光，这个会是你的突破口。如果你不知道该怎么办，请你先从帮助你的身边的人开始，给予他们关心，给予他们爱，然后给予他们指引。从这个角度开始，你就会慢慢的越来越接近这一个核心，你就可以找到那一个突破口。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一个超级清晰的讯息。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啊，我看到的这一个方向哈，我真的是会觉得，你的人生之所以会经历到这么多的事情，你的人生之所以会经历到这一系列的起起伏伏，其实很大的原因就是你要通过这一些人生经验来吸取能量，就是通过这一些人生经验来丰富你的人生，来丰富你的内在的强壮，然后你可以帮助到更多的人，或者是说你可以把这一份温暖带给更多的人，让更多的人也可以从这个情境里面走出来。所以这个事情
对于你来讲，它会慢慢的成为你的一种，要怎么说呢？有一种使命感。又或者是你会慢慢的开始意识到，这个是你人生的方向，这个是你要去完成的事情。当你开始意识到这件事情，当你开始去分享你的想法也好，你的人生经历也好，开始帮助他人的时候，你就会开始看到，你会很明确的感觉到你的突破口到来了，你的突破口发生了。接下来你的名声还有钱，好，直接来说物质就会接踵而来啊，不是因为你，重点来了哈，不是说你是为了名声为了钱去指引他人，而是你要指引他人，你的名声跟钱就会到来。那我们现在具体的来看一下事件哦。这一张，无论遇到什么样的事情，都一定要持续进行下去。它是进行，怎么说呢？我觉得这是一个累积的过程，人生的累积的过程，它会有，就是我真的是会觉得这个过程是一个很辛苦的过程，因为选择到这组牌卡的朋友啊，你身上所发生的很多的事情哈，你会是有一个目标，我相信你可能会有一种我们这边所说的目标，就回到我们前面所提到的，你会有一种使命感，这个是使命感吗？还是说有一种坚持的感觉？因为这种状态哈，它真的是会让你，我看到那个目标，我朝着这个目标，我不断的走向这个目标。它会让你有这样子的感觉，它会让你有这一种超级强的感受。你的目标在那边，有的时候说实在的，你可能会觉得说啊，算了，我想要走一条比较轻松一点的路啊，算了，我有的时候我觉得我想要走一个简单一点的路，我不想要面对到这所有的一切，我觉得太辛苦了，太痛苦了。这张牌卡会告诉你的是，这个是你必须要走的路。我相信，我不知道为什么，但是我真的有一种超级强的感觉。我觉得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你们对于人生的一系列的进展又好，对于人生的接下来的发展又好，你们其实多多少少是有一种还蛮明确的感觉。是什么意思吼？就是你会多多少少会有一种感觉，是会觉得这条路是我必须要走的，你会有这种感受。同时间呢，你其实又会觉得，我不如去选择一条轻松一点的吧，对不对？我不如去走一个比较简单一点的路好了，我不如去不要走这一条路，我自己重新再选一条。你的确会出现像这样子的感受哦，的确会出现这样子的感觉。你也有可能做过这方面的尝试，但是我觉得你就有一种韧性，就是这一种，它就会把你拉回来，你知道吗？它就会把你不断的拉回到这一个状态里面来。然后它就会让你觉得说，好，我现在虽然我前面说想要放弃，它可能就是耍一耍脾气哈，但是我其实还是想要继续前进、继续前行的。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一个还蛮明确的讯息，所以我真的是会觉得哈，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听到那种召唤，我真的是会觉得你们这个人生哦，是一个很奇妙的人生，可能真的是一个很奇特的人生，而且你们会开始觉得很多的一些事情，或者是说很多的发生在你们身上的一些事情，好像都是有一个特地的，后面有一双手帮你去调整，或者是说帮你去一步一步的走到你应该走到的轨迹上面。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一个讯息，我觉得是一个很有趣的牌卡，然后它会为你带来很多的一些想法嘛，又或者是说它会为你的人生带来很多的一些感受和感触。到了最后，最终你还是会选择朝着你的使命前进。这一张啦，这一张在这边就是我们前面所说的，你的人生真的就是修行，真的就是修行，不开玩笑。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你们呢，我真的有感觉到哈，我觉得你们的人生会有很多很不可思议的地方。
哈，然后你们也真的是会觉得说，哇，很多的一些事情好像成为你的一些阻拦，就在你的面前不断的阻碍着你的前行，阻碍着你做出一些选择和选项。这张牌卡在这边的话，我真的是会觉得你本身身边的环境是一个纷纷扰扰的环境。我们来尝试的解释一下哈，因为我看到的整个画面会有一点像是我们前面不断的在讲说，你的人生是带着使命的。你刚开始的时候也是知道你人生是带着使命的，但是呢，你在这一路走，你身边会出现很多的一些诱惑，有一些怎么说呢？我们这边直接来讲好了，我觉得你要做的一些事情是需要有韧性的，因为你是修行，然后呢，你是改变，从内在开始转换的一个过程，所以没有任何的短的路径，就是没有任何的捷径是可以走的，这必须是一个漫长的过程，充满考验的过程。我觉得你慢慢的会开始意识到这一点，而在你的这个修行的过程中，你会有很多的诱惑，可能会想要你中途脱离的，就是中途半途而废的，然后可能会告诉你，哇，这个路很辛苦，你一定要这么走嘛。但是你在这一个旁人给予你的这种引诱啊，又或者是影响又好啊，这个也是对于你的考验。我看到这一边，我真的是会觉得，选择到这组牌卡的朋友，你接下来你会帮助到很多的人，你会成为很多的人的阳光。可能当很多人在很痛苦的时候，因为你的出现而彻底改变他们的人生，这个就是我们所看到的。所以这条路毕竟是一条辛苦的路，毕竟是一条会让你感受到痛苦的路，但是这一条路也会为你的人生带来很大的意义。你会开始发现，当你成为别人的光亮的时候，它就是你所追求的。虽然很辛苦，但是你坚持下来了，你抗拒了所有的诱惑，重新的来找到一个属于你的次序，重新的找到你的人生的生活的规律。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啊，你们有没有准备好？因为我真的是会觉得你们的人生正在出现一个转变，正在出现一个改变，很多的一些事情已经是不一样的。你有没有开始发现说，有一些事情它在你的人生里面出现，或者是说它在你们人生发现它是有目标的，它是有意义的，然后它是有理由，它是有原因的。这个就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一个还蛮明确的讯息。你会不断的自我的调整，然后你会不断的怎么说？改变你过往的生活的次序，或者是说改变生活的 routine， 日常的一些习惯，你会不断的在转变。我觉得你的人生就是我找不到其他的词，在我脑海里面闪过的就是修行的这种概念。你要经历过很多的苦难，然后你要经历过很多的挑战，你要经历过很多的一些生活中的各种各样的形态。慢慢的，你会终于找到属于你自己的路。慢慢的，你会终于找到属于你的方向，属于你的未来，然后属于你的人生的意义。这个就是我们所看到的。所以你的人生不是那一种从头到尾它就是一次全部贯彻下去的，不是这样子的，就是总是会有一些阶段性的。我会看到这些阶段性，它其实都是服务于你到最后蜕变的那一个过程，因为这个都是必须要经历到的。当你这些事情全部都经历到，就等于是你修行过关了之后，完成了之后，你的破茧而出，它就会发生，你就会成为大家的光亮。这张牌卡在这边真的是很宝贵，因为这张牌卡从牌面上面所告诉我的是 Beyond Emotions， 你会超越你的情绪，这个就是我们前面所提到的。你会就是大家会看你都觉得说，哇，好像没有任何的事情会让你出现情绪上面的起伏，因为你超越了，你已经过了那一个过程了，你的情绪已经没有办法掌控你的决定，你的情绪已经没有办法掌控你的思维，已经没有办法
就是你的情绪已经没有办法左右你接下来的判断，这一个是很重要的，它有点像是一种超脱的感觉，又或者是你可以感受到的是，人生有很多的一些事情你已经算了、忘了、过去了，你真的是进入到那一种放下的状态。我觉得这个状态接下来我觉得你会成为很多人的这一种精神方面的支柱，你会成为很多的人的从精神上面给予他们种定心丸的这样子的一个感觉。这个真的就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一个很清晰、很明确的讯息。你的人生怎么说？我觉得说你的人生，你是不是有这种感觉？你的人生好像就是来服务于更多的人。那么在这一个之前，你必须先学会的是自我调试、自我调整，又或者是说，你必须先让自己进入到一个空灵的阶段。这个就是这张牌卡所显示的，心如止水。对于很多的事情，因为你是一个不掺杂着情感、感情或者是情绪在那边做解读的话，那么你可以把事情看得更懂。当你在与他人交谈的时候，或者是说当你在与他人表达自己的想法的时候，你也更加的清楚的知道你可以如何的给予他人指引，你可以如何的为他人带来方向。所以我真的是会觉得有点像是升仙的，进入到另外的一个境界的状态。这一张牌卡，我看到的是享受，是一种快乐，来自于内在的喜悦的一种感觉。这个感觉，我觉得就是我们前面所说的，当你走到这一个中心点，当你开始进入到一种，我要怎么讲？我看到的是涅槃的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对于你来说，就是一次一次的考验，一次一次的重生，终于你可以开始享受属于你的人生，因为你不再被任何的事情所困扰。我看到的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形。怎么说呢？我觉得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你啊，你们的人生是很有传奇特色的，很有传奇的一些色彩在的，而且在你的身上可能会发生一些你没有办法解释的事情，没有任何的人可以解释的事情，但是这一些事情它彻底的改变了你的观念，彻底的改变了你对某些事情的感觉和感知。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很奇妙的体验，有没有？是因为我们看到这一边的话我真的是会觉得说，你的人生的这一种起起伏伏，不单单只是说在起起伏伏，而是这一些起起伏伏，它对于你的人生的定义，或者是说对于你人生的追求，它在不断的改写你对于人生的想法，然后你对于人生的价值观之类的，就是很多的事情，它是一个叠加状，或者是它是一个不断的翻新改变的一个状态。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你们的人生有多么的辛苦，我觉得我这边是很难用言语去做表达的，但是也是因为你们之前所经历到的起伏，到了最后你们才能真正的知道快乐是什么，你的快乐是什么，人生的什么样的状态才是最好的，你真正想要的是什么。所以你有多苦，前面有多苦，你之后就会有多么的幸福。OK， 好，那这一边呢，就是给选择到第二组朋友的塔罗占卜结果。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塔罗占卜的话，请记得订阅、点赞还有分享给你的朋友们哦。我的客制化塔罗占卜还有塔罗占卜结合个人咨商现在已经全面开放预约了。另外还有关于这一支频道的会员内容，我把所有的资讯全部都放在资讯栏里面，那如果大家有感兴趣的话，请一定要去看看哦。好，现在就让我们一起来看选择到第三组的朋友。选择到第三组的你啊，这一张牌卡它会想要来告诉你的是，我们应该要看到更高的视角，
又或者是说，当我们在看一件事情的时候，我们需要尝试的跳出来，从一个更加大的蓝图的方面来看这一件事情，来理解这一件事情。这张牌卡会在这边，它主要想要告诉你的讯息是：首先这一个事件，你心中所想的这个事情，它或许跟你想的有点不太一样，然后或许它跟你理解的有点不太一样。因为同样的一个事件，我们站在它的面前来理解它，或者是我们退后一步，看到更大的全面的蓝图来理解的话，可能所吸收到的、听到的、理解到的就是不一样的事情，不一样的事件。所以这张牌卡在这里边，它其实是想要通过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来告诉你，事情或许它是有很多的机会的，又或者是说这个事情或许是可以有很多的转机的，但由于我们就站在跟前，站在眼前看这件事情，我们就没有办法很好的理解，没有办法很好的就是很清楚的看到到底发生了什么样的事件。所以这个转机又或者是我们所说的这一次的突破，主要的是来自于你愿意站多远，你愿意怎么样子来跳出这一个框架，又或者是你站在一个什么样的角度来理解来看待这件事情，它会起到关键性，就是绝对的很关键的一个点，应该是这么样子来讲。如果说我们站在眼前的话，你会觉得这个事情无限大，因为它就站在你的眼前嘛，然后你会觉得这个事情像山一样压着你喘不过气，像山一样让你没有办法动弹。但如果你站远了之后，你会发现这个事情感觉好像还好，它虽然它的这个事情可能还是会很棘手，但是我们换了角度之后，真的就会开始觉得这个事情说不定是有机会的，说不定是有转机的。甚至你往后退一步之后，你会开始发现这件事情的空间会是很大的，跟你站在眼前所理解到所看到的事件是完全不一样的。好，那这一边就是你所选择到的牌卡。我们接下来这一张，我看到的是你现在好像有一些新的企划，对不对？有些新的企划，有些新的事情是想要来做一个尝试的，想要有个新的开始，你很想要这个新的开始，但是呢，你会觉得现在的整个状态是有一些棘手的，是不是有点像这种情形？你找不到那个突破点，找不到那个突破的口，然后找不到那一个开启的点，类似于有点像是这样子的一个感觉。因为我看到这一边的话我会看到的是有一点像是你在想说这一个事件，无论说是一个什么样的事件，无论说是一个什么样的事情我们这边所看到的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就是在讲说，你会觉得这个事情已经是进入到一个死角的位置，有可能这一个事情是刚刚开始的，有可能是说这一个事情是已经进行了一段时间，然后被卡住的。无论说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你现在其实有点像是站在这一个悬崖边，你很想要建一条路走过去，但是你想不到一个建这条路的方法，然后呢，你想不到建这一条路的一个方式吧，应该是这么样子来讲，所以你就站在那一边在观察，然后再看这个事情。那这个状态呢，说实在的，它会让你感觉到很困扰，而且呢，它会让你感觉到很不甘心。你会觉得说，你如果知道这个方法，你知道这个方式的话呢，你是很想要去做尝试的，你是很愿意去做这个尝试的。但是你不知道这个方法，所以你根本不知道该从哪里开始，类似于有点像是这样子的一个感觉。我看到这一边的话，我会觉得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你们我觉得现在其实它不是一个要做决定的时候。为什么会这么想？因为其实你内心里面很冲动，你很想赶快push这件事情，想要赶快突破这件事情。但是我的牌面上面来告诉我的是，作为你自己本身来讲的话，你目前还是在一个观望的状态，是吧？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吧，或者是说还在一个
要如何来形容？还在看说接下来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或者是接下来有可能会发生一些什么样的事情，可能还在这样子的一个阶段。所以这一个阶段呢，它就不太适合真正的做出一些行动。那回到你所选择到的这张牌卡，它其实就会告诉你说，你可能现在所看到的事情只是这一个事情的一个局部。只是这一个事情的其中的一个面向，或者是说其中的一个方向，你所看到的呢，并不是这一个事情的全貌。那如果说并不是这一个事情的全貌的话，你现在做决定有一点太着急了，应该是这么样子来讲。而且我看到这一边的话，我也会想要告诉选择到这组牌卡的朋友，如果说你现在就算是你觉得你往后退了一步，看一下这个事情整个长成什么样子，但其实我觉得这个中间还有一个时间在里面，你就现在这个时间点可能也不是一个那么好的时间点。然后你说现在往后退一步的话，看整个状态也看的不是那么一个确定，不是一个那么稳定的状态。所以还是那一句话，现在先不要着急。有点，我觉得现在这种感觉有点像是你先不要做出任何的行动，你先往后退，你先隐身到幕后。然后呢，再来看一下这个事情它的一个进展，或者是有可能会产生的进展，然后你再想要怎么办。因为你现在不断的去 push 你自己去做这件事情，不断的想方设法的把所有的资源凑在一起，你会觉得很辛苦，你会觉得没有办法，而且你就算这么去做，你也没有办法达到你预期的目标，你想要的目标，所以反而会让你感觉到更加的沮丧。那我这边大概知道为什么了哈，我感觉上面好像跟司法合约这些东西是有一定的联系的，而且还有一个分配啊、资源啊方面的一些问题，所以这个事情不是一个简单的事情。就是这种感觉有点像是，如果你要问说这个事情它接下来的走向的话，我觉得是会有一些困难，而且我会看到的是我们这边直接来讲，我觉得有一点像是钱财方面的分配，或者是责任物质方面的一个分配，而且我看到的是一个分离的状态，有点像是合伙的伙伴分开的一个状态，它可以是工作方面的，可以是事业方面的，可以是感情方面的，可以是家庭生活方面的。总而言之，它会有点像是两个人或者是两个 party 两个群体分道扬镳的一个感觉，而这一个过程呢，它会让你感觉到很心碎会让你感觉到很难过，而且你有一点难以接受、难以承担这样子的一种感觉。我们看到这一边整体上面，它真的会让我看到的是，一方面来讲，你会希望这件事情赶紧过去，因为你的突破点它其实就会在讲说这个事情什么时候有一个结果，什么时候有一个终结，什么时候有一个完结，这个是我们盘面上面所看到的一个讯息。你又会希望说这一个关系，或者是说这个状态是会有一个突破性的，各种各样的方面的突破性。哪怕说今天是一个分开或者是结束的一个状态，它其实也是一个突破性的感觉。但对于你来说的话，我会认为这一种分离的状态可能会有一点难以接受，因为这张牌卡在这边出现的话，我会必须再讲说，可能这一段关系里面有一些事情是会让你觉得十分的伤心的、难过的，甚至有一种背叛的感觉。我们不是一定在说感情部分，感情只是其中的一个部分。如果说是工作事业的话，它有可能会出现这种状态，有可能会出现的一种状态，像是那一种你在这一个合约里面跟你的公司，或者是说跟身边的合作伙伴，在这个合约里面，你会发现它其实有一些不太公平的合约。你刚开始的时候没有发现，刚开始的时候你会觉得我跟这个人，或者是我跟这个公司一起去闯荡，然后一起去做大事，然后接着你过了一段时间之后，你再回来，你会觉得有点不太对劲，钱的分配有点不太对劲，物质上面的分配，资源上面的分配有点不太对劲，因为它就是从分配开始的，或者是说从公平性、合约性这个部分开始的，然后你再往里面去找，或者是说你再往里面细细的去寻找，然后开始发现说这个地方不公平，但你很难相信的是对方他专门就是用心计
把这个地方的不公平，就是做一个不公平的合约，又或者是说在这种不公平的状态之下来和你合作，我觉得你可能会有一点难以接受。所以这张牌卡在这边一个结合，我也真的能感觉到一个很强烈的讯息。我觉得你可能会开始慢慢的选择远离这个关系，代表的是什么事情呢？我觉得你的这个突破口就是从你之前的这一个状态里面走出来，这个会是你的一个很大的突破口，这个会是一个很大的突破点。让我们来形容一下，我看到的整个状态，它有点像是，如果说，因为你在之前的环境里面，或者是说你在之前的这个状态里面，你会希望说这一段关系，或者是你在做的这个事情有一个突破的可能性，有点像是这种感觉。但是呢，你慢慢做下去了之后，你会开始发现这个事情没有办法，有突破的可能性。那你要怎么样子去改变你现在的状况呢？就是你本身的这一段关系嘛，又或者是说你本身的这一个关系，就是这个合约吧，你要解除然后你要从这个合约里面走出来，你要自己单飞，你要自己单独的一个人独立出来，然后这个事情它才会有突破的可能性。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痛苦的过程，它有点像是一个觉醒的过程。我不知道我这个地方有没有把它解释清楚就是可能刚开始的时候，你刚开始的时候会觉得是我努力不够，是我做的不够，或者是我是不是表达的不够，就是总而言之，你会觉得是不是我身上有什么样的问题，是不是我应该要做得更好，我应该更有创意，我应该有更多的想法，我应该更加的投入之类的，你会出现这一系列的想法。所以你总是会在自己的身上找原因总是会在自己的身上找理由，我为什么不会看得更加的通透一点，我为什么灵活性不再强一点之类的，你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想法。慢慢的有一些事情开始会暴露出来。这张牌卡在这边我觉得是一个蛮重要的重点，因为这张牌卡在这边，他会想要来告诉你的，或者是他和你说，就是很直接的，会有一些事情让你很心碎，但是这个心碎它只是一个起点，就是你通过这一个心碎的事件，让你真正看懂了你们这段关系，真正看懂了这个人，真正看懂了这一个状态。你没有这一个心碎的过程，你就不会离家出走，就是你就不会离开这一个情境，你就不会从这个情境里面走出来，你可能还是待在这个环境里面，不断的在想说是不是我的问题，是不是我没有做好，是不是我应该怎么样，你还会停留在那个阶段。但是一旦这个心碎的事件发生之后，你才能看得到中间的这种不公平性，然后你才能看得到说原来这所有的一切不是我的问题，是因为我们不适合，是因为我们怎么样子，就是关系或者是说是因为我们在这一个情境里面彼此之间可能都有一些状况之类的，你才能慢慢的看懂。这一张牌卡会让我看到的是，你有可能你近期会经历到的，也就是你的一个蜕变的一个过程吧，就是破茧而出的过程，必须是你在经历到这一系列的心碎的事件之后，然后你离开你本身的这一个关系，我们前面所说的，你离开你本身的，或者是他如果是工作的话，你离开你本身的公司，你要另起炉灶，你才可以有这一个从破茧而出、展翅高飞的这个可能性。不然的话，你会被一直压制在这里面，你会一直压抑在这个里面，会变得十分的辛苦。所以这个部分回到这一边也是在讲说，通过这一个心碎的事件，或者是说这一个事情之后，你会开始发现就是它有个过程，你知道那个过程会有点像是我在突然开始觉得有点不对劲，或者是我开始觉得这个事情有点蹊跷然后呢，我现在就先开始往后退一步来看一看，然后我再往后的来理解看看，后来才会发现说原来这个事情真的是不对劲。它会有一种从自我调整，然后到一种心碎嘛，我觉得这种感觉会更加像是心碎，可能也不就是心碎完了之后开始发现我是有新的人生
然后我是必须要从这个环境里面走出来，因为我会看到的是，你可能之前真的都是在这段关系里面尽心尽力，无论说你是在公司、家庭、伴侣还是事业部分，你都可能是尽心尽力的，但你就不太知道说为什么总是会有点卡卡的。那是因为有可能跟你有合作关系的人，有合作伙伴，就是有签条约的这个人他可能我们这边直接讲了我觉得或许会有一些小的手脚是你看不到的，或许他不是真正的想要过来伤害你，但是他的行为的结果会对你造成伤害会有点像这种状态。然后接下来的话我们这边看到的就是接下来会开始变得一片光明。你还记得我们前面所提到的那一个状态吗？就是你要必须从之前的环境里面走出来，就是从之前的关系里面走出来你要走出来了之后，你才可以找到属于你自己的能量，你才能真正的正视你自己有多少的力量，有多少的能量。这个是我们盘面上面所看到的一个还蛮有趣的一个状态。因为当你在这一个环境里面的时候，或者是说你在这一个处境里面的时候，说实在的，你可能不知道你自己有多么的厉害，你也不知道自己有多么的强而有力。因为你在这个环境里面，你总是会觉得自己不够好，做得不够，然后不够灵活，不够有创意，我们前面所提到的。但是你要从这个情境里面走出来之后，你才能发现自己原来是一个很足够的人，很有能量的人，然后很可以去面对所有一切的人。我们这边所看到的这一系列我真的会想要告诉选择到这组牌卡的朋友，你不是一个适合合作的人，就是你不太适合跟人家共同的去，特别是我们所说的要签合约的这样子的一个关系，我觉得不太适合。因为它有可能会种种的情形都会让你感觉到很失望。一方面可能对方的能力，然后对方对于事情的解决方法，或者是说他对于事情的处理的那种态度又或者是说事情的进展总而言之，会有太多的事情是会让你觉得灰心失意的，会有太多的事情是会让你的内心感觉到难过还有难受的。所以我们在这边的话，你能看得到牌面上面很明确的就是你自己一个人，你做决策一个人，开拓事业一个人。特别的是如果你有任何想要去做的事情，你的野心的这一个部分，你都很适合的是你自己一个人一步一步的往前走。我觉得这个可能会是你的人生很重要的一个突破口。当你开始自己一个人去经营一个事情，而且我真的会觉得说，我这边说实在的，你不太适合给人家打工，你比较适合做的就是自己出来创业，自己出来创立你的事业还有你的人生。我觉得你会比较适合这个部分。当然在这个过程之中你会有很大的压力。对，只要是自己出来创业的话，肯定都会是有很大的压力的或者是说有很大的一些，你要背负很多，你要有很多的事情是你需要去负责的，对不对？因为这个事情它就只有你自己一个人要去面对，要去处理，所以你可能会经历到压力十分大的这个状态。但是我必须要讲，这个状态也是十分正常的因为你接下来你会学习到更多，你会吸收到更多，你会看到更多，而且因为你是自己一个人，所以你的野心可以完全的释放出来，你不需要去顾虑到对方。特别是我觉得我这边直接来讲，我觉得任何是跟合约跟人家合作的这些关系，不单单是说不适合，甚至他可能会对你有所拖累。但是我们这一边又要说回来，我觉得你可能对自己的能力没有那么的安全感，所以你会觉得合作会是一个更好的关系。至少从心灵上面来讲的话，会让你觉得有一种互相扶持的感觉，互相支持的感觉。但其实我从牌面上面我会想要来告诉你的是，这一种状态可能并不是一种，如何来讲呢？可能并不是最好的一个状态，就是有一个人给予你陪伴，你会慢慢的开始发现，这个人或许会成为你的绊脚石，会成为你的成功的阻力，反而是你一个人，你会走得比较快，你决策会比较快，然后你会走得比较远，你的野心的这个部分你也比较容易得到满足。这个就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那我们这边回到这一章，
你所选择到的这一张，那在这边是一个什么样的意思呢？强烈的鼓励着你转换不同的角度，转换不同的方向，就是转换不同的，从近看，从远看，从左边看，从右边看来理解这件事情，你才能看得到事情的全貌。因为我们看到这一边，我必须要讲，从这一个人生的经历走到这边，就是这个心碎的这个事情，从这个状态之后，你的人生展开了新的视角。因为在之前你可能就是看到我要往前走，我要往前冲，我要怎么样，我要去做一些什么样的事情。你可能刚开始的时候看到的是这个部分，所以你的目标全部是朝着前面的。那中间会有一些不公平的事情，或者是对你不太有利的一些事情，你其实是看不到的。因为就像我们前面所说的，你把所有的责任都是放在自己的身上。这张牌卡会告诉你的是，我们必须要打开来。你会开始发现，你只要是不是跟别人合作，你只要是自己一个人的开始创业，或者是说一个人开始去做这件事情的时候，你会开始发现自己有无限的可能性。这一点真的是超级有趣。什么叫做有无限的可能性呢？就是你之前会觉得说有些事情你做不了，而且这张牌卡在这一边我会开始有一种很明确的感觉，我会认为的是，当你离开了你的过往的关系之后，你反而会有机会学到一些新的技能，反而会有机会有一些新的一些想法，或者是说有一些新的资讯会进来，完全是一个打开的状态。真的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如果你困在之前的这个关系里面的话，你的人生的际遇又包括说你人生的一些可能性是打不开的，因为很多的事情是被限制住的。当你自己一个人的时候，你真的是会开始发现你可以做很多的事情。我们前面在讲到的可能跟感情是有关系的，对不对？如果说我前面所说的状态是有对应到你的话，我这边就直话直说我觉得给选择到这组牌卡的朋友，你可能会在分手之后，或者是在离开这一段关系之后，你可能才能真正的感觉到人生是多么的精彩。你可以自由的分配你的时间，可以自由的去做各种各样的一系列的事情。但当然这张牌卡在这边也会告诉我，有的时候你可能会觉得压力很大因为是你自己一个人，没有人可以过来帮你扶一把或干嘛的，但是你会慢慢习惯的，甚至你会慢慢的开始觉得这种所有的事情都是自己一个人承担，都是独立面对的，反而会比较适合你。好，这个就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讯息，所以你千万不要小看自己的能力，也千万不要太高估对方的能力。好，这个真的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而且这一个突破这真的是在你自己的身上，因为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是你会是离开的那一个人，你会是从这一个状态里面走出来的那一个人。好，你不是在等别人离开之后你再离开，你反而是自己先会从这一个状态里面走出来。我会看到的是，接下来你会开始规划计划你新的人生，计划你的新的开始，而且你会重新的找到你的平衡。这么样子来讲的话也会让我看到的是，选择到这一组牌卡的朋友有没有一种可能性，你之前是一种失去平衡的感觉，是失去平衡的一个状态。因为我们看到这一边的话，我会开始有一种我们这边直接来说，我觉得你可能会觉得，在你离开了一段关系之后，在你离开了一个合约之后，你才会觉得哇，人生又开始出现了阳光，又开始变得明媚，所有的事情开始充满了新的希望，充满了新的可能性。我的情绪不再有那么大的波动，我的感受和我的感觉不再让我感觉到那么的辛苦。我终于可以开始感受人生，我终于可以开始体验人生了。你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感受？或者是因为这一张牌卡跟前面的这一边它是有一定的对应到的。它对应到的原因就是在于说，当你再回头去看的时候，你可能会觉得自己在做一些很浪费时间的事情在之前，而且你会完全的颠覆你当初对于某些事情的看法，
当初你对于某些事情的理解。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一个还蛮清晰的讯息，也就是你当初所相信的认知，在你离开了这一段关系之后，你才会出现不一样的见解，你才会出现不一样的想法，你才会出现不一样的理解。这个是牌面上面所看到的一个还蛮明确的讯息，而且我也能感觉到的是，找回平衡这件事情对于人很重要，那也代表的是你之前的这个状态完全都是有一点像是失去平衡的感觉。因为我们这边直接的来讲，我觉得你可能在过往在一段关系里面来找到自己的定位，来找到自己的价值，来找到自己是谁的这一件事情。然后呢，我们接下来继续，我也会感觉到的是，你没有办法在一段关系里面来找到你的定位，来找到你的价值。不是说对方不认可，而是说中间可能会有一种像我们说的这种权力不平衡的感觉，会有点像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所以你必须要重新的慢慢的开始捡起自我，重新慢慢的开始坚定自我，找到自己内在的力量。这个我觉得这个过程真的是一个超级辛苦的过程，而且我真的有一种感觉，我觉得你的发光发亮是在其他的地方，不是在本地，至少不是在这一段关系里面。而且我也会觉得的是，你接下来的会变成阳光的这件事情，变成光亮的这件事情，可能不是你原本所做的事情，你会转一个行业，然后重新的开始出发，基本上就是从零开始出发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再去慢慢的打磨，慢慢的去练习，让自己变得更好，让自己变得更完美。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因为我会就简单来讲，我会觉得你会从之前的情境里面彻底的跳出来，比方说之前的关系，之前的技能，你之前在做的事情，无论说你之前所做的这个事情持续了多长时间，有可能你之前在这个公司里面已经五年6年，可能时间更长，但是呢，你接下来的话，你会有一种感觉是会觉得你做了这么长时间，你没有受到重视，然后呢，你也没有受到大家的赞许，然后也没有人觉得说你做得很棒之类的，那会让你觉得还蛮伤心蛮难过的，所以你决定跳出来，挣脱出来，自己干什么呢？自己去干有一些新的事情你想要尝试的，从零开始的，然后重新的找到这一个平衡，找到这个规律，然后从零开始来做，来耕耘这件事情，慢慢的在这一个领域，你做得越来越好，做得越来越棒，然后你才会发现说，这条路才是适合我的。而这个状态也是你必须要跳出来，你才能感受到那一种推动力，你才能感受到自己的力量，你才能感受到说有些事情是等着你要去耕耘，等着你要去做计划的。你必须要看到更大的蓝图，你才能看得到你是值得被爱的，你是值得被尊重的，你是值得要自己的人生变得更好的状态。这一章是不是就是我们前面所提到的，你要面临到做各种各样的选择。其实就像我们前面所提到，其实你现在也就是面临到有各种各样的一系列的选择，你现在就其实要面对着很多的一些状况的调整，包括你自己的心态的调整。这张牌卡在告诉我们的是说，选择是难以避免的，你必须要选一边站好，就是要选择好你想要选择的那一边，或者是说你想要选择好你的人生的方向，或者是说你接下来想要去做的事情。换句话来讲，你是必须要做出取舍的，这件事情是难以避免的。由我们这么样子来讲我觉得选择到这组牌卡的你们呢，你可能现在有点像是站在一个十字路口，你有没有这样的感觉？你必须要选择一个方向，又或者是说你必须要选择一个目标，你的人生会开始变得你的人生可能会开始变得真的不太一样。对于很多的一些事情的理解，或者是说对于很多事情的一些态度，你真的是会慢慢的有一些新的想法，或者是说有一些新的
要怎么样子来讲呢？就是选择这件事情，我相信可能是你一直以来都想要避免的，不想要真正的面对到的，但是已经现在没有办法了。就是就我们前面所看到的，有些事件的发生，有些事件的痛苦的地方，它已经让你没有办法去忽略它，已经没有办法去无视它，已经没有办法让它从你的指尖上面溜走，所以你必须要看到它，必须要理解它，必须要听到，就是要听到这个事情它发生的过程。所以你会进入到一个很像我们前面所说的很挣扎、很纠结的这样子的一个状态。但是也是因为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它会让你真正的知道你的心中所想是什么。我们看到这一边的话，也真的会让我觉得你在之前的这个环境里面，或者是说之前的关系里面，是真的快乐吗？是真的幸福吗？是因为习惯吗？是因为在这边时间待久了，所以继续待下去吗？我觉得会有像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吧，到了你必须要去面对的时候了。这一张牌卡就是我们前面所说的，你之前所经历到的这段关系里面有太多的 secrets， 有太多的秘密是你不知道的。如果我讲到这一边你都觉得是有对应到你的话，你在近期会有很多的秘密会浮上水面，会有各种各样的一些事情的发生，因为它会跟你的往后退一步的蓝图它是有一定的联系的。比方说你有可能发现你的伴侣、你的合作伙伴、你的公司、你的家人，只要是跟你有这一种契约关系的，或者是说合作关系的，或者就是有这种公平公正相关性的这样的一些状况他们的有一些秘密会开始浮上水面，会让你更加的看懂这个事情，就是理解这个事情。也有可能是你的一些秘密也会开始浮上水面。总而言之，会有一种把所有的事情全部都摊出来的感觉。这个过程不会是一个舒适的过程，无论说是对于你来讲，还是对于对方、对于他人来讲，它都不会是一个轻松的过程，都会是让大家万分痛苦的过程。但是这个是一个必须经历的过程，也一定会经历到的过程。因为一方面来讲，它会需要你通过这一个事件往后退一步，看到事情的全貌。我觉得也有点像是宇宙通过这种方式强迫你去看到整个事情它本来的样子，从而你可以做出你想要的选择。这一张这一张牌卡在这一边，他就会想要来和我说的，就是我们前面所提到的，你必须是要自己一个人独立出来，你必须是要自己一个人走出来，没有太多的事情是可以，就是你会有一段特别特别孤独的状态，你会有一段特别特别孤独的一个时间段。那这个孤独的时间段还有这个孤独的状态，它其实就是帮助你更加的理解你目前的处境，更加的理解你目前的状态。这个是牌面上面所看到的，我觉得这个也真的是很符合到我们前面所提到的一个状态，有没有？你必须要自己单独的面对所有的一切，必须要面对整理好所有的一切，这个才是你人生的最好的一个状态，你才可以丰收更多。你不需要去分，或者是说你不需要去听取别人的建议，因为你自己的建议对于你来讲就是最棒的，你自己的建议对于你来说就是最好的。这个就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讯息。这一张，这一张所说的就真的是我们所描述的这一个形态，就是所有的这一种 attachment， 所有的这一种依附或者是说这一种连结型要全部的断开，就事论事，就是看到这件事情，分析这件事情，理解这件事情。因为这张牌卡会告诉我们的是我真的会觉得你跟之前的关系断开，或者是说跟之前的情境断开，对于我来讲真的是一件超级痛苦的事情。你的内心里面会有很多的挣扎，你的内心里面会有很多的纠结，你们内心里面会有很多的不舍，甚至可能会有很多的地方是会让你从内心心底开始觉得这是一个错误的决定。但是这张牌卡就会告诉你要放手，要放开，又或者是说从内心里面来告诉你，有些事情的断开可能会对于你来说更加的有帮助，或者
现在已经到了一个没有办法避开的时间点，你必须要断开，你必须要分开，你必须有些事情你必须是要结束它，必须要完结它，必须要让这件事情可以跟你彻底的把这个依附的关系给扯断。我觉得已经到了这一种没有办法避免的时候，而且这个必须是来自于你的决定。什么叫做来自于你的决定？也就是你主动所做出的行为，而不是被动的行为，而不是说别人去 push 你必须要到那个点，必须由你主动的来做出判断，主动的选择断开。因为只有这样子，你才能让这件事情进入到一个完美的闭环，然后它才能完美的结束，然后才能完美的把你的这个阶段过渡过去。不然的话，我觉得在情绪上面你可能还会有很多的挣扎，还是会有很多的纠结，到了最后你内心里面还是没有办法去取得你应有的平衡。你看，天哪 ，power， OK， 这个就是你的 power 啊！天哪，你其实是一个很有魄力的人。我能看得到的是，如果说你今天是下了一个决定，你今天有一个很明确的想法，你今天有一件想要去做的事情的话，那么你就真的是会毅然决然的去做这件事情，毅然决然的去完成这件事情。这个是我们牌面上面所看到的。我们看到这一边的话，它其实就会告诉我一个很明确的讯息：你是有能力跟所有的一切断开的，你是有能力去做出你自己的选择和选项的，你是有能力去完成你自己内心的目标和想法的。但是你允不允许自己把这一种能力释放出来？我觉得当你在面临到选择的时候，当你面临到决策的时候，当你开始真正的伤心伤透了之后，你的这个能力就会释放出来，甚至你的这个能力释放出来的时候，会让你身边的人全部的都感到十分的惊讶，就是哇天哪，没有想到你会是一个这么坚韧的人，你是一个这么的坚持的人，这么的有魄力的一个人。这个就是牌面上面所看到的。我觉得怎么说，你在近期会经历到一个十分甚至有点尴尬难堪的一个阶段，因为 secret，OK， 秘密全部都出来，所以这些秘密它会 push 的你，就把你的力量拿出来，把你的 power 拿出来，把你的魄力拿出来，去面对所有的一切。你真的会开始发现，有些秘密浮现起来之后，有一些人你可能之前很在意，有一些人你可能觉得失去了是你人生的可惜，但是就是因为有一些秘密开始浮现出来之后，你会开始觉得有些人其实失去一点都不可惜，因为他们早就不再服务于你，早就无法为你带来幸福，早就无法为你带来快乐，你也没有必要再死守着他们。OK， 好。那这一边呢，就是给选择到第3组朋友的塔罗占卜结果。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塔罗占卜的话，请记得订阅、点赞还有分享给你的朋友们哦。